哥，我去，你这操作，哎呦！这把游戏开局也是天崩开局，3头3甲3包，赶紧有噻！复活在东郊小舞台，其實我們都很好，只是時間不湊巧。剛走出復活點，沒走幾步，就聽到右手邊有人丟雷，並且 M338打了個人，跑到了7套打架旁邊的房子。我還想着等他舔包偷襲他一梭子，沒想到他已經在獎勵愛哭鬼了。不過正合我意，過來舔包，剛好撿到了野生的巧克力板。往愛哭鬼家走的時候，看到地圖上有個車輪印，這個人節奏這麼快，跑得這麼快嗎？在山上蹲了1分鐘，也沒有聽到石景街再響槍，這應該是剛剛7套搖車走了。咱們過來看看有沒有快餐。哇！極品狗雜，兄弟，你撞到我，你去刮地皮吧。等我得吃了，你再來呀。你現在來找我幹嘛？從現在記住咱們剛剛開局遇到的338，一會兒他就現實返場了。哎呀，你妹妹呀！這個7套哎。聽到山上的同行一直給我打暗號，我還想着過來跟他對2句話呢，沒想到他把7套招惹過來了。還跟他開槍嗎？後面7套都來了還開槍？我服你了！哎呀！主播，等一，你逗我呢？給山上7套引過來了都，死了吧？我都說了撞到了，等會兒來找我。那當，主播，從石景街的地道跑了過來，地面也去不了了，咱們直接下輻射。這把大門開得這麼晚，咱們先到小輻射找神秘打野點。哇，到鎮上了！哇，謝謝！哇。大門開得晚就是好，到處都是快餐。7頭7甲卓越的槍，咱們現在啥也不缺了。剛走到挖掘區外面，就聽到挖掘區一條街響槍了，果斷換了個洞口，繞到了3層樓。咱們先來監視一下挖掘區這個人。上來挖掘區3層樓樓頂待了20虧秒不到，就聽到對面裝配區響槍刷 BOSS 了。你看，妹妹的不是一個人呀！去了，讓這兄弟去制裁他。還好我記住了，挖掘區的槍是 A 5槍，對面的是妹控加阿卡。看到一條街這個7套從 BOSS 房穿了過來，直勾勾的往我這邊走了過來，清了個人機。對面的阿卡聽到我這邊響槍了，還在刷 BOSS，也不知道到底怎麼想的。一條街這個7套想坐收漁翁之利，直接躲到了集裝箱後面，這必須倒下亂了。剛好這個位置火瓶子能丟過去，咱們看能不能操作一下。完了，這不是毀了嗎？對面是個極品耐火甲，連打他1半的血都沒有。他看到有人丟火之後，果斷從 BOSS 房穿了過去，直接到了一條街，跑到集裝箱旁邊補充好狀態。他刷上了 BOSS， 他刷上了。妹妹的，看來這一局還是真複雜呀！刷完了 BOSS， 看到 BOSS 爆了個金光，也沒人敢去撿，並且這個時候一條街這個7套對着我正前方這個出口瘋狂丟投擲物。他逗我呢，擱這丟了個雷牌點。別排了呀，大哥！一條街這個7套還是非常謹慎的，丟了2個雷之後，看到沒炸到人，蹦蹦跳跳的，直接往 BOSS 房右手邊去了。這我是真有點坐不住了呀，果斷往後退。從他的視野盲區，咱們先繞一圈看看。我剛從3層樓下來，就看到左邊淘汰播報，這個輻射區大佬給對面那個人打了。從挖掘區一條街繞了過來，看到這個7套蹦蹦跳跳的從包旁邊走了過去，直接蹲到了 BOSS 房的一個角落裡。這大概率是藏東西了吧？這局遊戲也就20分鐘時間了，他舔完包跑路，我是拿他一點辦法沒有。坐以待斃肯定不行，化身拖把拖了過來，他剛好又去舔包了。但是他舔包的時候有多動症，這顆雷是真不能丟啊！咱們接着化身拖把往前拖，一路拖了過來。
來馬上拖到了他的臉上，只看到包是個紅光，在原地待了40虧秒。我還以為這個七套在反對我呢，沒想到這個時候聽到裝配區的人坤響槍了。過來拿上這把卓越的 AU 坤和他藏在神秘打野點的軒轅奇蹟包，雖然是個老爺詞條，但是咱們先給他揣到兜裡。拿上之後一個閃現跑到了他剛剛響槍的大倉，過來剛好看到了他在2樓蹲着開箱。妹妹的這貼臉了，不打也得打了。溫馨提示：可以呼吸。大哥，我去，你這操作，哎呦，666，他这個閃光彈應該太吃到了，知道吧？要不然這波我死了。拿下！哎，我去，一般肥。選！兄弟們又吃上7套泡飯了。遇到這種貪吃的7套，我是真心喜歡呀！舔完他的包，咱們來找一下遺失的美好。開完裝配區的幾個肉箱，7級包他已經盡力了，背包盛得滿滿當當。隨便找個犄角旮旯，把價值低的變賣物丟了，咱們接着開肉箱。開完輻射區的肉箱，出來輻射區，順手帶張綠卡，剛好沒吃飽。咱們來看看綠們的爆率如何。開完這個中規中矩的綠門，點開地圖，看到這一把還有酸雨，跑到商店把拋光子彈拉滿，剛好咱們的背包是背包天線。喂，小美，得吃了，來接我啊！对，穿肉丝啊！啊，兄弟们看。过来酸雨給小美打了電話，給羅爾按了個摩，背包太小了，真是硬傷呀，粉色都撿不動。不出，吃飽了，撤離了，兄弟們，美滋滋呀，啥也沒幹，又賺925萬。我是臥底，只玩 CS，咱們下期見。